餐咯。心肝宝贝嘅波姑前世，你响圣安多尼堂望完主日弥撒未啊？你收唔收到我使人送俾你张花贴啊？今日丁卯兔年农历七月初三礼拜日，想拉你去皇后酒店天台游乐场树拆嘢。恨路，屌你老母臭花系啊！你斗破街冚家产，我哋紧系望完主日弥撒，唔系点捻样死礼听你条烂坛江峰先生嘅电话？家姐啊啊，冲完凉，搵毛巾抹紧个喺窿，你等一阵啦。恨路，永姑，今晚你得闲嘅咪一齐死嚟皇后酒店天台游乐场树拆嘢咯。恨路，屌你条捻样，好狗巴捻七捻闭牙，就算我坐冷板凳，都不至都冇饭开，要你只衰公嚟照，咁捻折当啊！Hello， 江峰先生，你隻死佬，搞到我冲完凉都要琴琴清 mark 身，胸围底裤都未着翻，就要婆婆嚟听你电话，做乜撚嘢激嬲我个细妹啊？嗰间花城150万含隆起好嘅皇后酒店，位于香港干诺道松门牌159-161号，楼高七层。二楼至七楼窿中是客房，分为头、二、三等，三个等级，房租由三鸡屎至12满。丁卯兔年农历3月11日，即是中华民国16年4月12号礼拜已开门营业。他们是新式设的石屎大厦，除了东西两翼有石屎楼梯之外，中间仲有步捏可以直通天台，收尾向天台用竹篱笆间隔起咗马屋，放置奇花、古树盆景，用红、黄、蓝、绿、白五种颜色电灯胆环绕其干屋顶，置咗120张石台，将天棚整咗个游乐场。上个礼拜，丁卯兔年农历6月26日。即是中华民国16年7月24号礼拜日开门营业，入场费2毫住咸碗，不过可以票未可以用嚟当银子向天棒茶楼树找数，搵咗几斗女练向茶楼树唱嘢。恨路，波姑永姑，呢个礼拜日佢哋响小女送请埋对乐队落玩西洋音乐。打鼓弹吉他唱鸡抢翻鬼西歌，我搵埋你两姊妹去拉我做翻译啊。恨路，死佬都好好，我都收到花帖，有斗老坑依家嘛，我死去皇后酒店地下个公烟部署做只嘛，被佢拦住嚟吹大烟，吹完都差唔多晚黑6点几钟架啦。坐捏上黎八楼天台会合你哋日夜讲明先啊，路梁要入佢哋嘅招牌菜八宝烧鸡架。恨路，永姑，冇有问题，我拉五哥写咗出二婆吊牌，佢都不知几咁欢喜，醒咗50皮俾我，花5毫主要晒成隻八宝烧鸡又点话？左皮拉左翼俾你永姑，右皮拉右翼俾你家姐波姑，我奶低啰有又点话姐仲要埋4小碟，找数都唔使2蚊鸡，饮饱食醉之后返嚟你哋香归再起双飞，屌七你两姊妹个批。